前阵子去了时隔3年再度重启的广州庙会，不仅有地道广府美食，还有好多各地美食汇聚于此。最令我印象深刻的必须是这道沙田红烧乳鸽，外皮酥脆，一撕就爆汁。今天菜就来复刻家庭版，在家也能吃香喷喷的小哥哥。给小哥哥洗个澡，剪掉小脚和屁屁。乳鸽味道的关键在于腌料，先把这些佐料准备好，加入玫瑰露酒揉捏出汁。调味料要多才够味，放入乳鸽，加调味料拌匀。哥哥全身上下涂抹均匀，别忘了肚子里也塞满。腌制2小时，洗去所有腌料，用一锅90度热水让鸽子表皮收紧，冰水浸泡更加紧实。别忘了擦干水分。脆皮的关键来了，3种调料隔温水融化，最后的柠檬片增加风味，化开的脆皮水不断浇淋，风干2个小时。家庭版可以用空气炸锅来做，用200度炸15分钟，中途记得给鸽子翻面。汁水充盈，口感丰富，这样的乳鸽你一次能炫几只？